饭台俗情诗，由我哋嘅诗儿张少亮同埋把蛋陈燕芳演出嘅，有请两位，大家欢迎。
动真啊未良个姑姑伶仃，其情堪闻，勾起前尘往事，无限低回。今晚轻居简徒，得我一看啊！这是个定心周佛性夜中发月经一下Thank you.
怎么明天
山啊地，坐落得寻寻觅觅，冷冷清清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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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花由己，桃換奈何？李娘，你跌頭可好啊？陛下难以做真正。
地将兵何方奔何怎面苦满心啊你你足够我心天哎呀，金马吊定到灵山，重重未免要停。重返宫廷，前来指同雅量，不然我未见到，以后要好生相处，莫负众望啊！娘娘大人，未来不辞劳动，以后再不辞劳动，你放心啊！好啊！